优乐的小朋友们，今天呢，楠楠老师要介绍一个非常简单的亲子游戏活动。你只需要找到一个杯子，还有呢一颗小球，赶快行动吧！那么通过这个简单的亲子游戏活动，可以锻炼小朋友的手眼协调反应力，最主要的是让他们知道圆圆的小球它会滚来滚去滚。我们的狗狗把球摇走了，没关系。好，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咯，再见。